日本鹿兒島外島附近海域近2個禮拜發生過千次地震，島上部分居民陸續搭乘渡輪離開，前往鹿兒島市暫避。首相石破茂話政府會採取措施應對地震。日本鹿兒島縣受地震影響嘅十島村惡石島，10幾人朝頭早帶住行李離開，乘搭渡輪前往鹿兒島市，當中包括未夠1歲嘅 BB， 亦都有80歲嘅長者。怖くて怖くて、もう娘にも食いつきました私は。早く収まってほしいですね。電柱の揺れとかガードレールの揺れ見るだけでも、もう初めてだったからもう驚きました本当に。ゆっくり寝れるなっていうの安心感があります。十島村所在吐加拉群島附近海域，自從上個月21號以嚟，錄得超過1000次地震。其中星期四下午嘅5.5級地震，惡石島錄得當地歷來最強震動。島內居民等76人安全。到星期五再發生多次4級地震，當局將疏散期定為1個星期。十島村村長表示，將會喺星期6確定第2批人嘅撤離時間。氣象廳話喺震感較強烈嘅地區，民眾應該密切留意未來地震同埋降雨情況，並且對震級大約6級嘅地震提高警覺。因應星期6大地震預言臨近，氣象廳呼籲民眾唔好誤信謠言。地震が予知ができるという3つの条件があります。1つはいつ、2つ目はどこで、3つ目はどの規模で、この3つを特定することが予知の条件ですけれども、今の科学技術におきましては、その3ついわゆる地震予知はできませんので、今巷でいろいろお話しされている話がありますけど、それはデマです。首相石破茂表示，政府會採取各種措施應對任何地震，並且盡快向民眾提供準確嘅疏散指示。當局早前已經修訂防災對策指南，加強防災工作。具體措施包括加強建築物嘅內震度、改善避難所環境、加強緊急物資運送安排等。無線電視記者梁淑慧報導。美國繼取消全球3大晶片設計軟件公司對中國出口限制之後，據報再解除 GE 航空航天公司對華出口飛機噴射引擎嘅限制。喺北京，商務部話美方已經就有關情況通報中方，外交部就重申希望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路透社引述消息人士報道，總部位於美國俄亥俄州嘅 GE 航空航天公司星期4獲美國商務部通知，可以重啟向中國商飛公司供應噴射引擎，涉及中國首個自主研發嘅國產大型客機 C919 同埋支線客機 C909 使用嘅2款引擎。報道又話，至少仲有1間航空公司獲准恢復向中國出口，但係冇提及係邊一間公司。除咗飛機引擎，路透社報道，美國政府已經通知當地乙烷生產商撤銷對華出口限制，而全球3大晶片設計軟件供應商，包括美國嘅新思科技同佳登電子，以及德國西門子，星期3亦都接到美國商務部通知，可以恢復向中國供應晶片設計軟件。美方早前喺中方暫停出口稀土同磁鐵，報復特朗普政府關稅措施之後，實施相關限制。路透社報道，美方今次解除限制措施，表明美中貿易緊張關係進一步緩和。隨住雙方繼續落實早前喺倫敦經貿會談達成嘅框架協議，預計將會有更多限制被解除，令到雙方回復到2、3月嘅水平。喺北京，外交部再次敦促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希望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維護中美經貿關係健康穩定發展。商務部就話，美方已經就有關情況通報中方，雙方團隊正係加緊落實早前喺倫敦貿易會談達成嘅框架成果。中方正係依法依規審批符合條件嘅管制物項出口許可申請，美方亦都採取相應行動，取消對華採取嘅一系列限制性措施，強調倫敦框架來之不易，對華合作先至係正道。訛詐脅迫冇出路，希望美方進一步糾正錯誤做法，以實際行動維護同落實好兩國元首通話重要共識，共同推動中美經貿關係行穩致遠。無線電視記者陸子琪報導。美國眾議院表決通過經參議院修訂嘅大而美稅收與支出法案，總統特朗普將喺國慶日簽署生效。佢形容呢項法案係獻俾美國最好嘅生日禮物。
民主黨計劃用呢項法案塑造成出年中期選舉重奪眾議院嘅核心議題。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218, the nays are 214. The motion is adopted. 經過長時間爭論同拉鋸，美國總統特朗普推動嘅大而美稅收與支出法案，星期四以218票贊成、214票反對，只有2個共和黨議員倒戈之下喺眾議院表決通過。多個共和黨議員感到鼓舞。眾議院議長約翰遜勉勵黨友要相信美國，又話法案可以修正前總統拜登政府帶嚟嘅災難。呢項歷嚟最大規模嘅減稅法案，包括延長2017年特朗普首個總統任期內嘅減稅政策，並將加班費同小費納入免稅範圍，投入幾千億美元用於移民執法同國防支出，同時大幅縮減社福開支預算，包括削減近1萬億美元為低收入同殘疾人士提供政府醫療保障嘅聯邦醫療補助，並收緊俗稱食物券嘅補充營養援助計劃嘅援助。法案仲將美國舉債上限提高5萬億美元。今次喺眾議院通過嘅法案屬於參議院修訂版。有分析話，參議院修訂版將會令美國財赤增加近3萬3千億美元，比眾議院早前通過嘅版本多出近1萬億美元。特朗普星期四抵達艾奧瓦州，為美國獨立250週年嘅連串慶祝活動揭開序幕。There could be no better birthday present for America than the phenomenal victory we achieved just hours ago when Congress passed the one big beautiful bill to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Right? 佢將會喺當地星期五，即係美國獨立日下晝5點舉行簽署法案儀式，法案就正式生效。由於法案造成聯邦援助削減、長期債務增加同為富人同大企業減稅等，備受爭議。北卡羅來納州夏洛特市有民眾上街反對通過大而美法案。We're seeing an increase in immigration and customs enforcement's budget at the expense of poor working class communities, so taking away from SNAP and Medicaid, and this is just not what we want our taxes to be going to. 一直極力反對大而美法案嘅民主黨就計劃將呢項大而醜法案塑造成出年中期選舉當中重奪眾議院嘅核心議題。無線電視記者梁永山報導。美國暫緩向全球貿易伙伴加徵對等關稅嘅限期，下個禮拜3屆滿。總統特朗普話，當地星期5起將會致函貿易伙伴，交代佢哋面臨嘅關稅稅率。喺北京，外交部話希望美方同中方相向而行，落實兩國元首通話嘅共識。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5朝早喺馬里蘭州安德魯斯聯合基地回答記者提問，話星期5起會陸續去信貿易伙伴，交代佢哋面臨嘅關稅稅率。We'll probably have 10 or 12 go out tomorrow, and over the next few days, I think by the 9th they'll be fully covered, and they'll range in value from maybe 60 or 70% tariffs to 10 and 20% tariffs. 特朗普話關稅將會喺下個月1號起生效，認為稅率非常合理。財長貝森特就話，大約100個國家嘅對等關稅稅率會係1成，預計未來幾日會有好多行動，視乎特朗普想同邊啲國家談判。美國暫緩向全球貿易伙伴加徵對等關稅嘅限期，下個星期3屆滿。美國早前同越南達成貿易協議，越南承諾開放市場並俾美方享有零關稅，美方就向越南貨徵收2成關稅。喺北京，外交部話希望美方能夠同中方相向而行。作為原則，我們希望美方能夠同中方相向而行，以實際行動維護和落實好兩國元首通話的重要共識。發言人又希望共同推動中美經貿關係健康穩定可持續發展。無線電視記者呂曉雪報導。轉睇下港匯持續弱勢，金管局再度入市承接近300億港元沽盤，分析預計港元拆息或者會回升。
港元匯價多次觸及7.85弱方兌換保證，金管局喺紐約時段兩度入市承接港元沽盤，合共296億港元。而自上個星期四以嚟，已經係承接超過590億港元沽盤。銀行體系結餘下星期一將會降至1145億港元。有分析指，同半年結相關嘅港元需求減少，加上港美息差大，唔排除部分熱錢流向較高息嘅美元。但息差可能會去翻美元嗰邊行咯。咁但係美元嗰邊其實如果佢個美元大法案通咗之後，其實理論上啲錢係會鬆啲同埋多啲嘅。咁其實之後其實嗰個息有機會係唔落，就算唔落嘅話咧，其實美元都有機會弱翻少少。咁如果咁樣睇咧，其實有錢都係揾地方去投資同埋揾地方去避險啦。咁其實嚟緊香港下半年個 IPO 市場都理論上都係好嘅。其實啲錢都有一段時間會過翻嚟嘅，再加埋其實啱啱完咗嗰個我哋嘅發息期啦，咁有啲資金都可能走翻出去咁解。而金管局入市之後，同樓按相關嘅1個月港元拆息略為回升至到0.85厘，而依家銀行同業拆息為基準，即係 H 按，實際利率係升到去2.16厘。分析預計，若果銀行體系結餘持續減少至到1000億之後，港元拆息有機會回升上1厘以上。目前1個月嘅港元拆息不足1厘，相反美元利率有高達4厘。借入港元買美元以賺取息差嘅套息交易變得活躍。金管局總裁余偉文早前表示，港元拆息低企嘅情況難以持續。無線電視記者吳潔貞報導。